您好，欢迎收看这一节的1700整点新闻。首先带您掌握这最新消息，是行政院长苏贞昌确诊了。上午的时候呢，他还在立法院备询，结果被发现他频频表现出不舒服的状态。在上午的时候呢，大概9点多开始，苏贞昌就时不时的有出现咳嗽。那因为质询长达有2个多小时时间，他多次的显露出他疲惫的神情，而且还时不时的用拳头来敲打自己的前额。在中途的时候，甚至他一度趴在这个质询桌上，连旁边的交通部长王国材都转头看了他一下。那因为在下午的时候，立法院还要来进行总质询，而舒奎呢就在快筛阳性之后，已经向立法院请假了。现在朝野协商之后是决定院会是停开，延到下个星期5再来召开总质询。而苏奎呢，分别和13位官员有同台备询。那么其中呢，薛瑞元、还有蔡清祥以及许明春呢，他们以及潘文忠等人都没有染疫过。